你们是不是这样套垃圾袋的？其实你一直都套错了。我教你一个专家花费11年研究出来的方法，我用的垃圾袋都是这种大卷的，你不买这种大卷的呀，都亏得慌。这样一对比，看是不是差距好大？断点的设计好撕开，关键它还老结实了，随便怎么用力去扯它都不会破。厨房的热水热汤都可以直接往里倒，一点都不会漏出来。还是这种抽绳的设计，扔垃圾也不会脏手啦。现在这个垃圾袋有活动，这一卷是100只的，这一箱有6卷，都够用好几年啦。